独一无二的你，不需要追求潮流，不需要搜索某某同款，做自己喜欢的事情，穿自己喜欢的衣服，你就是最好的你。I've seen the world, done it all, had my cake. Hello，今天这一身呢，就是一个短款的上衣，配了一个高腰裤。那先说这个上衣，上衣呢本身它就是一个比较有特点的上衣，所以呢我们不需要增加额外的装饰了，就是配上一个简单的项链，然后露出你的锁骨就好了。但是虽然我没有什么锁骨吧。下面呢穿的就是这样的一个高腰短裤，高腰短裤呢可以在视觉上提高我们的比例，然后拉高腰线，感觉腰是在这个地方的。然后呢，这样的穿搭呢，就对矮个子来说是非常非常好的。好，那下面呢就配了这么的一个白色拖鞋，就是非常干净的一套了。Hello， 这一套呢也是非常舒服、非常简单的一套，上面呢就是一个普通到不能再普通的一个纯白 T， 那下面呢配的是一个比较亮的小裙子。那当我们上半身或者是下半身有其中一个穿的是比较亮的配色呢，那剩下的一个呢就一定要竖一下，这样整体感觉呢会比较的协调，然后呢也会显得很干净。那下面的裙子呢，整体它其实是一个 A 字裙，但是它下面有配这种小荷叶边。那荷叶边呢，可以让我们的大腿显得更加的细一点，而且呢，也可以增加我们整体的一个俏皮的感觉。然后呢，还有一个就是要注意把衣服呢塞到裙子里面，提高我们的腰线。那我们一起出去看看整体的效果吧。那这一套呢，整体就是比较休闲随意的一套。上衣呢是一个破洞的毛仔线，然后它的主元素呢有用美国国旗的感觉。那下面呢就是一个配了一个牛仔破洞的短裤，所以整体呢就有一点美国街头的那种感觉。那这个衣服呢，其实为了搭配它整体那种随意感呢，有一点点的小心机，就是我稍微露出了一边的肩膀。因为如果这件衣服我就很正常的这么穿的话，它就是一个感觉普通到不能再普通的衣服了，而且稍微有一点土土的感觉。但是呢，如果露出来一个小肩膀就感觉不一样了，然后增加了一点点的小个性。那在这个时候呢，我们选内衣非常非常的重要，一定要找那种适合可以露肩带出来的，就是你的肩带会非常好看的。我觉得镜头可能照不出来，因为肉眼上看呢，它是有2条小细线的，实际上它是一整条的，因为细线呢穿着会不舒服嘛。而且在这个地方呢，它还有3个小水钻，所以非常适合我们露出来，而且它整体也很好看。但是呢，我没有办法就是给你们露出来看，对不对？毕竟我也是一个比较保守的小姑娘。然后我就可以给你们大概的讲一下，因为它整体的色调呢，就是那种蕾丝的，就是那种非常就不是少女心了，就是那种仙女心的感觉。然后可以把图片给你们放在这里，然后看一下，是不是很好看？那下面呢配了一个这样的牛仔热裤，把它要系到裤子里面，也是要提高一下腰线。我会把旁边这样稍微露下来，为什么呢？因为有时候把它全系上来可能会显得你的胯比较宽，那就不是很好看。那稍微把这个弄下来，它可以稍微这么遮一下，然后就显得胯会小一点，然后整体呢比较苗条一些。那下面呢我穿的呢就是这么的一个坡跟的鞋，就一个懒人鞋吧。好了，那整体的搭配呢就是这样的啦。
那这一套呢就是比较气质的一套衣服，上面呢搭配了一个白色的吊带。那这个呢它就是比较这种宽松的，因为宽松的呢会显得我们比较消瘦。那有好多姑娘问过，如果穿这样的衣服应该穿什么样的内衣？其实你就带一个胸贴就好了，因为穿这样的衣服呢，就是平胸穿是最好看的。如果你把你自己的胸弄得特别鼓的话，就是真的很不好看。那下面呢配的是一个驼色的 A 字裙，那其实驼色跟白色呢，它们俩就是永远非常百搭的经典色，然后整体呢会比较的干净。那下面呢有配了一双高跟鞋，当我们穿 A 字裙的时候，一定要记住配高跟鞋，这样呢你才可以穿的比较有气质，再加上本来像我的个子比较矮的话，就可能更加需要高跟鞋了。那这一套呢就是比较知性的一套，而且一看见这一套就感觉不一样，对不对？因为有胸了，所以这个时候内衣的选择真的非常的重要，因为呢我们要让我们的胸就是可大可小。那小的时候呢，就是我们在穿比如前面刚刚那几套的时候呢，它就比较适合平胸穿会比较好看，因为那样穿呢比较有气质，比较酷一点的那种感觉。但是呢像这一套衣服呢就比较适合你要稍微有一点点的胸比较好看。比如说我们要穿这样的衣服的时候呢，我们要突出比较知性啊女人味那一面的时候呢，选择内衣呢就要选择那种聚拢的。然后呢还有一点要注意，除了你要让它有聚拢的效果之外，你一定要让它穿出来就是会显得你的胸型比较好看。最起码呢你的胸侧面看上去呢它是一个正常的弧度，而且这个内衣呢有几个小丝带嘛，然后你这么一系呢，它是可以把你的胸就这么给收紧，然后胸型就出来了。好了，分享完内衣的选择呢，我们来说一下整体的穿搭。那整体呢上面呢就是穿的是一个比较白色短款的衣服，为了避免让别人感觉你露胸会有点骚啊什么的，所以你需要一条可以提升你整体气场的裤子，那就是这种阔腿裤了。而且呢这个阔腿裤它也有一点点的小心机，就是它这个是一个荷叶边的，然后配上上面这个紧身衣呢，就会显得你的腰呢是非常的细的。而且我们在穿阔腿裤的时候呢，一定要记住要穿一个这种高跟的鞋子，因为只有细高跟呢，它可以让你整体的，就是说白了还是因为我矮，所以我需要穿一双高跟的，因为可以提一下整体的身高。那整体的一身的感觉呢就是这样的，我们一起去外面看看效果吧。